这不是养牛了吗？这哪是养牛啊？这是把摩托车开过来了。是这个床发生的动静不？哎呦我，超侦探就是他！快找我儿子！哎呦我，起床起床起我操！谁呀、跟个葫芦娃一样。是谁在拉风箱？嗯，操，是快点，快点！他倒好，他跟葫芦打着。唱日出，唱日落，唱。女的，那跟猪一样！我的天哪！拿那个泡泡吹。去把这大喇叭给我打过来，喇叭吗？好。哎呦，小点声。开始录音。有声了，等着吧。 Tomorrow。什么叫做放音。